那个咳嗽啊，看到 A 片那个，像芦苇荡啊，看上去啊，茫茫的一大片的那水啊，茫茫一大片的水啊，那个布的地方只有一个机械装置固定的位置机械装置固定的位置，相当于它是一个主心而已。相当于主心而已主心固定在那地方，然后通过那个地方运转。主心以外伸展出去的那个，特别大所以我们说的五大湖那边呢，实际上都是过滤出来的水都放在那边而那个地方只是瀑布那个地方只是一个机械装置，必须要穿过去所以写的特别重要，我们重点要看那个地方写的重要。实际上，周围一大片全部是水加工基地，整个都是水加工基地。当然，大家都忽略了这个事因为那个我们的眼睛看不见这个设备板，我们的眼睛看不见设备板只看到水轰隆隆的冲实际上那个只是一个机械穿过去循环。然后那个设备都挂在那个循环的那个上面是这么一个情况知道了知道了。